Hello，大家好，今天给大家说一下这个 AI 视频物体跟踪分割 CMUR AI 这个1.1版本的东西啊。1.1版本主要是修复了一些 bug 啊，比如说有网友说这个选择这个视频一开始弹出这个狂选的这个界面太大了啊，现在做了一些缩放啊，等比例的一些缩放。再一个是原视频如果没有声音会报错啊，这里也修复了一下。再一个就是很多网友想要的这个绿幕视频，就是可以支持生成了，就是视频保存类型里边，如果选跟踪，就跟1.0版本一样的这个跟踪的效果。那么绿幕呢，就是最终扣完主体，你框选的这个主体生成绿幕的视频。这里演示一下啊，选择视频，然后选择一个视频，然后点击开始识别。你看现在的框也比较小了，现在框是比较小了，然后框选主体，然后它就开始生成，就开始生成。这里还是不演示生成过程了啊，直接打开输出目录，演示一下之前生成的。现在会把这个抠的这些透明帧给保存下来，然后最终生成的这些跟踪效果是这样的，然后绿幕视频是这样的。这个我直接把这两个视频直接放在这个视频的最后演示一下就行了。那么1.1版本就是这些谢谢大家。自己吓自己。自己吓自己。